好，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要来进行的呢就是 DRG 2代，还有新款 NMBCU 的一个购车分析。那今天呢为什么会两台车同时可以出现呢？就是因为我的老婆有帮忙把我们其中一台车给骑出来。那这中间呢，当然我跟我老婆有不断的在交互骑车，所以今天的这一支购车分析影片呢，也会有我老婆的一些心得跟感想。那首先呢，就外观造型的部分，我个人是给 DRG 一票，因为我觉得在外观上面来讲 ，DRG 的这个龙牙式的日行灯啊，还有它的双鱼眼设计，车头上面看上去就比较霸气，比较有这个活泼感一点点。那老婆你怎么想的？我是觉得 NMBCU 比较低调沉稳一点，比较沉稳，就是感觉没有像 DRG 这么花俏。然后它这一次呢，在车头造型部分 ，NMB 它其实没有做什么改变，但是它的大灯有变成远近光同时亮。之前的 NMB 它的远光灯开下去的时候，近光灯就会熄灭。那这一次呢 ，NMB 它就是在大灯的这个部分改成跟 DRG 一样，就是你远近光它会一起亮，就它前面就死角会减少了。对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也有实际上面的去上路骑乘。那我们现在讲一下骑乘面上面来讲，等一下我们再去看一下配备面，因为配备面的部分其实这一次改变的幅度不算太大。我们来讲一下骑乘面来讲，这一次的 NMBCU 换上了跟 DRG 2代相同的动力单元，但是呢，在这个空滤的进气箱的部分，它少掉了可变进气系统。那么在骑乘起来，照理来讲应该差异不会到太大。不过呢，今天我们经过了大概50公里的骑乘之后，我发现，我老婆也发现。确实，两台车的调性是不一样的。首先，老婆大人，你先讲一下，今天你骑比较多是在山路，对不对？对。山路上面，你觉得两台车这样交换骑了2轮之后，你觉得有什么样的不同？我觉得 DRG 比较活泼，就是油门给下去，它的动力那些会比较线性。可是 NMBCU 就是你一样油门转下去，它就比较温。像我今天这样骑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虽然它两者动力当然说是一样，可是DRG 就是有那种比较冲出去的感觉，你在低速油门下去的那一刻 ，DRG 就感觉哇，它就是要马上就开始冲出去，开始要运动化起来了。对。可是 NMB 它就是比较沉稳的调性，它就是会慢慢的把这个速度给堆叠上去，可是它不会让你觉得有那种很躁动、很年轻活力的那种感觉，直接车子就冲出去。然后呢，在双载的部分，这个特性我觉得也很重要。今天我跟我老婆有双载了，大概在附近骑了5到10公里，然后大概骑了20分钟左右。那我老婆给我的回馈，因为 DRG 她常常在坐后座，她给我的回馈就是 DRG 很适合你刚交女朋友的时候，那 NMB 呢就比较适合你的女朋友已经稳定交往了，然后或是已经变成老婆了。这其中的差异在什么？在于坐垫的角度还有大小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觉得 NMBCU 的后座很好坐我们可以走过去看一下下。那这是 NMB 的后座，大家可以看一下 NMB。它的后座这边，第一个它是有做这个麂皮，然后止滑的，然后在它前面这个椅垫的面料跟后面的这个面料呢，它其实都还算是蛮大的。然后在乘坐的时候，我老婆就是说，在做 NMB 的时候，它比较不会一直往前滑，对，然后它可以稳稳的可以坐着，然后抱着我。那对于我来讲呢，像我很胖，我的体重100公斤，那这个坐垫前面这坐垫这个面积也是可以符合我的需求。并且呢，它这一次这个脚踏板的空间一样是非常优秀，所以说我就是我坐在上面去，然后我脚还是可以伸直。那我老婆坐上来之后呢，她也可以很稳的抱着，她就不会一直往前滑。我们现在走过来看 DRG 的，大家看一下 DRG， 这个是我老婆从前车到现在一直常在抱怨的。但是对于很多，尤其是你刚交往的这个单身朋友来讲，这个是一个好的设计啊，就是它的坐垫比较小，后座坐垫比较小，然后它角度是这样比较斜的，它有一个比较运动化的上翘的这个外观，所以女生坐上去会怎么样？一刹车就会往前滑。对啊，往前滑。如果是那种刚刚交往的男女朋友，男生就会觉得很开心，可是很不好坐啊。女生就会觉得很害羞。但是如果说你已经跟我们一样，就是老夫老妻的话呢，就会觉得不好坐，然后一直撞到前面，一直顶到前面，然后前面的呢就会一直被你挤到前面去，然后停红绿灯的时候又会说你往后坐一点，然后我要往后坐一点，对不对？那安全帽又一直敲到你。所以说，对于骑乘面上面来讲呢 ，NMBCU 它确实是比较适合双载的，而且是你要很舒服、很平稳的长途的双载的话 ，NMBCU 是比较适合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还有一个点就是你刚刚骑乘的时候，你有讲，对于女性的骑乘者来讲 ，NMB 它这个地方
是不是它做的比较宽一点这个地方，所以它的自脚性你觉得是 DRG 好那么一些些的？我觉得是会不会是我身高比较不够？可是你身高有1.6才，其实算蛮高了。就是我会觉得我坐在上面的时候，我的大腿根部被这2个脚就是弄得很酸。哦，就是会被顶到就对了。对啊，可是你看像 DRG 它是比较窄的，然后就是我坐上去，我的腿是很顺的下去。所以对于女生来讲，你觉得这个自脚性会比较好？AMB 它的自脚性可能就是会它太宽了，太宽了一点点。但是对于如果是像我们男生，然后载女生出去的话，它这样子反而是刚刚好。像今天我这么大只，有些车你坐在后座可能就觉得不好坐，或是很挤。可是这台你不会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好像说还可以在坐垫上面稍微移动一下。对啊。然后它的这个踏板空间也是比较好的，这是 NMBCU 的后踏板。第一个它有不会滑掉，对，它有飞旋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它的角度，它是比较平的，然后它的踏板是比较大的。那这个是 DRG 的，这个 DRG 是小小一片，然后它的踏板是长这样，然后它因为它的这个就是接触面啊比较小，所以我老婆常常说在做的时候，再加上 DRG 它的震动，所以它可能脚做的话就会打开来，然后会滑掉。那今天在骑车的时候呢，在山路上面，老婆大人你觉得骑起来怎么样？我觉得我比较习惯 DRG 的转弯的调性，因为它装的是 R1N 的运动胎。那这台 AMB 它还是一样装健大前雨胎，之前在前一代的时候，它其实就这个轮胎。这个轮胎没有什么不好，你在市区代步跑长途，然后遇到下雨天，它是比较安定的，它踏水性比较好。但是呢，在山路上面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 R1N 你在转弯的时候，它是比较听你的话，就是你在转进弯的时候，它可以顺着你要的路线去前进。那像你说你比较久没骑山路，可能比较不熟悉这个路况，或是它的转弯的路线，你在修这个线路的时候，这个也是比较好修，对不对 ？DRG 比较好修，然后会让你有一种错觉，就是好像 DRG 它比较短，然后比较灵活。可是其实这2台车呢，它们的轴距啊什么基本上都是一样，它们就只是差在轮胎的规格，就是一个是健大晴雨胎，一个是 R1N， 就差在这边。可是骑乘起来你会发现它们2个调性是很不同的。今天我故意把2台车的胎压都打得很接近，就是前面是大概29、30，后面呢是大概31、32。那骑乘起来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胎压差不多，可是 DRG 它骑起来的感觉就是你比较喜欢，路感起来也是你比较喜欢。对。然后 NMB 呢，你就会发现它其实它的路感就会，轮胎给你的感觉就是会没那么的灵活灵巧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到实用面的部分。我们现在站在这个角度是为什么呢？就是首先我们现在看一下 NMBCU， 它在实用面的部分这边呢，它有个自杯架。那我请老婆大人把我们刚买的饮料放进去。好，它是这样的一个自杯架。然后呢 ，NMBCU 它的这个自杯架它是做比较宽的，也就是说它在这边它还有一点空间，你可以塞点小杂物啊。然后这边呢也是比较宽的，你也可以塞点什么手机啊什么，但是它可能会跳出来。那在这边呢有一个挂钩，它不是防跳脱的，但是它的挂钩是比较粗、比较厚的，所以说你可以挂比较多的东西。如果今天你是2个人出门买咸酥鸡的话，这个挂钩是不是它的那个比较好挂？可以，它耳朵比较大，对，就你可以买比较多咸酥鸡。然后呢，这一次 AMB 还有一个改变，就是它把这个 USB 的孔改到中间龙头座这边的底下来了。那我老婆是说，对于她来讲的话，骑车常手机会充电的话，他觉得改在这个位置比较好。你说是因为它线可以用比较短的嘛？对啊，就不用拖一条长长，拖一条这样绕过来，就是看起来会比较简洁。那在 DRG 的部分呢，来，我们把饮料请到 DRG 上面来。可是这里可以塞2杯。DRG 的部分呢，它就是深。它虽然这边的空间没有像 AMB 这么宽，可是它这个地方就是深，就是你在旁边这边，你这个可以再塞。就是如果你真的要塞的话，这旁边还可以再塞一个保特瓶之类的。DRG 我们牵车到现在已经骑了2000多公里，我觉得这个地方真的是非常的便利。有时候像我去买饮料，我要一次买2杯的话，我可能就是这样子拉出来一点点，然后这边比较宽，旁边就可以勉强再塞1杯，那就是可以带2杯。然后它的这个挂钩，其实上面这边还有一个防跳脱的这个小舌片吗？小黄片。它虽然这个挂钩比较薄、比较浅，但是它有这个小舌片，其实你也不用担心跳出来。然后它的缺点呢，我觉得跟 NMBCU 相比的话，就是它的挂钩的这个耳朵比较没有这么出来，所以说有时候东西买太多它不好挂。对。然后你可能像是你，比如说你买了汤面，然后又买了红豆汤，都那种圆的碗的形状的话，
那 DRG 它可能全部塞在一起，塞在对，它就会挂在这边就没那么好挂。但是 AMB 这种造型的挂钩呢，就好挂很多，就它比较持香，而且呢，从这个地方来看，你会发现 AMB 它在这边它有做一个凹进去的这个感觉。所以说你这样挂的时候啊，你东西垂下来，刚好这个地方就是一个空间，那你那个杯子啊、碗啊什么，它挂在这边就是刚刚好的。所以在实用面、机能面的部分来讲呢，老婆你给谁一票？实用面嘛，我觉得是 AMBCU 比较好，它那个空间比较方便齁。对。但是我自己个人的话呢，我给 DRG 一票，我要逆风操作，因为呢，我觉得DRG 它的那个杯子的设计，我自己是出门拍片啊什么的，我是会喝水，然后也会喝运动饮料什么的，所以我觉得它前面可以塞2杯饮料，对我来讲是比较好用的。挂东西的需求可能没那么多，但是像我老婆她是比较喜欢前面这个空间比较丰富多变一点的话，你就觉得 AMB 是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放很多东西。可以放很多东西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看一下重头戏啊，就是车厢的部分。哇，这个不用看 ，NMBCU 秒杀完胜，它的这个车厢空间真的是很大。我们来看一下 DRG 的，来，我们一样把它给打开来。大家可以看一下高下立判啦，这个是 DRG 的车厢，在后面这边这一节呢就完全没有了。可是哇，我的护身符掉了啊 ！AMBCU 呢这边就有很大的一个空间，然后它这个阶梯状的空间呢，其实它这边有一个隔板，但是我这次拿到车，它的隔板没有附给我。那它有这个隔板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做一个前后空间的利用。像我老婆这一次出来，它是不是就是手提包啊，然后你的随身物品、化妆包就可以把它做一个很好的区隔。对。那 AMBCU 它的这个车厢空间不用讲，我跟我老婆都是直接投给它，超级大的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而且深度表现其实 AMB 也不会说，也相当好。虽然说这一次 DRG 2代改版之后，它的深度那些有做一些改良，但是我觉得 AMB 好像还是胜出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它可以装比较多。然后呢，老婆有提到一个点，就是坐垫的重量。就是坐垫重量的话 ，DRG 它因为坐垫比较小片，所以你说它坐垫重量比较轻。对，它的比较长啊，所以比较。然后这个就比较长，所以女生来讲的话，在开这个坐垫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是你戴的时候手要往前一点去戴会比较好戴，就是它坐垫的长度比较长。然后底下这边可能就是有些外面店家有出那个自动弹起，可能就是要去加一下。就机能面上面来讲呢，这台车它的车厢跟它的机能性，老婆比较喜欢。然后我是喜欢这台车的车厢，但是喜欢 DRG 前面那个超大的自备架。好，那接着在仪表板的部分呢，这一次 AMBCU 它换上了这个全新的叫做蛇腹式的仪表板。那我们把它发动之后呢，你会看到，这底下这个绿色的像条状的东西，它就是像什么蛇爬行嘛，它是它转速表。那我觉得呢，这个仪表板它的设计的怎么讲，发想跟 DRG 的很像，但是我是觉得 AMB 的比 DRG 好看很多。老婆大人觉得嘞？我对这个地方我是觉得都好看，对，平手，对，平手，平手。好，那最后呢，就是这一次的 AMBCU 啊，它是一个算是小幅度的改版，跟 DRG 这个是经过一个产品世代的换代来讲呢，你会发现 AMBCU 它在整个外观造型上面来讲，它还是跟当初那个 AMBCU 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它在它的内在做了许多的强化跟调整，并且呢，在它的机能性跟配备面上面来讲，做了很多对应市场消费者回馈的一个设计变更。那在这一次的这个购车分析里面呢，我会觉得，我自己个人是会觉得，如果说你喜欢比较年轻、比较运动化，然后你对于动力跟操控是比较要求的消费者的话，DRG 应该是会比较适合你的。还有就是你比较喜欢外观的这个霸气程度跟科技感比较重的话呢，DRG 应该也会是你的首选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有另外一半，然后你对于车辆的空间啊、骑乘的舒适度啊、双载舒适度跟便利机能性很要求的话呢，NMBCU 绝对是你的不二首选。再加上它很棒的这个置脚空间，还有它的这个双载的灵活度跟后座舒适度来讲，NMB 都相当不错。那对于老婆大来讲呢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我比较喜欢 DRG 的，就是它的坐姿吧，我的身形应该是比较适合。你说，因为那个 DRG 就是你会感觉你的手跟你的身体坐在那个地方是比较刚刚好的。对，我觉得 NMBCU 它的把手那些跟坐高对我来说有点太大了，跟前面的置脚空间
其实这主要的差别，我觉得应该是在坐垫跟那个斜踏板，就是你在骑的时候，可能就会觉得，好像就是有个错觉，会觉得说车子好像大了一大圈。对。可是其实两台车放在一起，你会发现它是差不多大的。但很神奇的就是说，因为它的坐垫的调整跟它的骑乘姿势的调整，所以让你觉得说你骑起来会比较有那种骑 AMB 会有那种骑比较大台一点的车。对。但是骑 DRG 你就觉得好像就刚刚好了。对。所以你觉得对于女生的这个骑乘亲和度来讲，你是喜欢 DRG 的。对。但是机能性来讲，你是喜欢 AMB-CU。那在外观的部分呢，你喜欢哪一台车 ？DRG。当初你就是因为 DRG 很帅，所以才很心动，然后最后弃了 BCU， 才决定说还是骑这种车，不要买女用车，是吗？对。那稀有 BCU 就是跟 AMB 很像，就是一个前面一个单灯嘛。对。所以你还是比较喜欢双灯的车。你好像从以前到现在，不管是 Force 啊，还是 R3，都是买双灯的，对不对？你喜欢那种鹰眼双灯的感觉。所以对于单灯，其实你就是觉得，好像比较偏向沉稳的调性。对。所以你还是喜欢 DRG。对，那如果整体来讲的话，产品的整体力来讲的话，你会怎么推荐呢？我觉得 DRG 的话，就是要享受它的骑乘的感受。然后可是 AMB-CU 的话，就是属于后座友善。后座友善。对。然后在两台车这样交换骑乘下来，你也是比较喜欢就是 DRG 带给你的感觉。对。其实他们这一次的这个站立调整呢，我觉得算是很精准的，就是。虽然说 AMB 看起来好像没什么改变，但是呢，它在很多细节很实用的地方，像 USB 的位置啊，然后大灯的照明啊，或是说在它的一些空间机能上面有做出一些小小调整，让你觉得好像车子更方便了。然后一方面呢，又把 DRG 做得更加的旗舰化，就是它的配备感觉是比较好的，然后骑乘感受是比较好的，就是它比较有那种旗舰的风范。那 AMB 呢，就是专注于这种比较机能性、旅行还有双载的这个需求的强化。对。所以这一次他们其实两台车产品定位算是很明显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虽然说看起来一样，然后甚至连引擎、动力单元都改成一样了，可是你就会觉得这两台车骑起来是不大一样的。对。你不会有那种好像买这台跟买那台都没有差的感觉，就可以很明确知道说，他们两台车骑起来是负责的工作的性质是不一样。没错。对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购车分析，推荐给大家。如果说你是喜欢个人骑车，然后运动操控，或者说你喜欢后座坐上来会往前滑，撞到你那种害羞的感觉的话 ，DRG。那如果说你想要比较沉稳的调性，然后比较方便的机能性，后座坐起来非常舒服友善，甚至你就像后座可以在后面这样子活动自如的话呢，那就是 AMB-CU 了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购车分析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